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真实体验生活频道，我是主持人 Z， 将跟大家介绍这个开箱是什么呢？将将，噔噔噔噔噔噔，我要移过来一点，他已经抢到我的镜头了。OK， 介绍的是这个是什么呢？夹娃娃，你知道吗？买的人还自己不想录影，然后叫我录，然后要我用少女系的介绍方式介绍。啊，我要开箱了，不多说。噔，开箱喽！这个还蛮大台，还可以夹弹珠哎，夹弹珠干嘛？还有夹糖果。对，开箱喽！哦，噔噔，拿出来哦！噔噔，好啊，其实这一台呢，我们有请对方就是改过机，它是可以用9V 电源，9V 哦，非常少女系的一个东西耶，大家看得到吗？对，那它这上面的板子，看起来就是塑胶，应该不是亚克力，因为敲的感觉，对，反正不是玻璃啊，就是塑胶的，有没有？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好，我们来看看哦。钱币在哪里？我看看啊。哦，下面这边，这个应该是电池的部分。哦，钱币东西藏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噔噔噔，钱币。然后下面有这个开关按钮，就是如果你没改的话，就是用那个电池的，用1号3颗电池。好。那里面其实非常的轻哦，然后我们现在来接上电源来试试看哦。好，现在把电源接上了，那要投钱进去，反正我先拿一个零钱出来啊，那我把钱丢进去，我们等一下就来夹钱哦，从上面丢东西进去，我们来夹夹看哦。哦，可以移动。这是前后，然后这是左右，前后比较慢，然后这是上下。哦，还好它不是一次性的。啊！我靠，这时间也给太短了吧！我还没夹到哎，这是给小孩子的，可以不要那么激烈吗？哎，有了，赶快！哎下！我在时间内抵达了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掉出来了。其实说认真，如果我刚没夹到的话，我要怎么再玩？还好我夹到了。那开始装东西喽，随便杂七杂八的东西都装。给自己的小孩子，然后你就给他一个钱币，然后让他玩一次这样子。把他的玩具全部都放到里面去之后，然后用热熔胶把上面的口封起来，他就拿不到了。有没有聪明吧？然后跟他说，你只要做了一件事，你就可以去夹，然后你夹到的话呢，东西才会还给你，有没有？这还不错哈。呵呵，恶魔系。好，我们要开始夹啦。对。我们来看看夹要找什么，来夹蛋好了，好不好？哦，有机会，跟你们说，我超强。有没有？哎，还可以再夹吗？我真是神乎其技的强哎！
好，乱枪打鸟，乱枪打鸟，赶快夹，赶快夹，夹到什么算什么。哎，哇，只夹到一个，夹到这个，这个是那个蛋黄哥。啊，这其实也是我们去外面夹娃娃机夹到的东西。接下来继续哦，我要把钱全部拿出来，all in。有没有？乒乓球，哎，我投进去了没开始，怎么会这样？他吃我钱吗？好，可以玩，这是 bug 有没有？夹，哎，有没有？我超厉害，我超神，我超会，我超棒的。耶！得到的是这个健达猪鸡蛋的壳子，里面呢，里面有哇，下半身我看到了，这里面是呢，菲欧娜，好，菲欧娜。跟你们说，我家要夹扭蛋。有了，赶快给它甩进去。其实这个是非常的那个记忆犹新的那个小娃娃机哦，因为它可以夹到你，对，夹到你拿到为止。这款夹娃娃机呢，非常适合小朋友来做游玩哦。对，那如果它是暴力系的话，就要注意一下，夹娃娃机可能会弄坏，因为夹娃娃机非常的轻。如果说你想要的话，你可以这样子取得你的娃娃。如果你的小朋友有这个 bug， 知道这个 bug 的话，麻烦你千万不要教训他，因为我觉得他非常的聪明。好。那这个夹娃娃机呢，非常推荐给小朋友来做游玩，它比较没有所谓的像那种大型机台需要很强大的技术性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如果你对于这个东西有什么疑问的话，或者想知道的事情的话，你可以在影片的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，我们会尽量回复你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可以在影片的下方帮我们按个订阅，或是上我们粉丝专页帮我们按个赞哦。每周的1、2、4、5，我们会放上一些新奇好玩生活影片、开箱影片，还有一些 VR 相关介绍的影片。那每周的3、5、6日呢，我们会放上3分钟介绍游戏的影片，专门就会介绍 VR 相关类型的游戏哦。如果你有任何想要看到的游戏，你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。See you later，拜拜。